也是死路。你看房间的构造，不会是要我们从墙壁上绕过去吧？我要来找你。竟然真的可以随意改变梦境的重力，明明是严令禁止的。小心，墙上还有些奇怪的东西，不像是惊梦剧团。你哈伊，你藏到哪里去了？这样会痛吗？给您拜个早年吧！上下相依，该说再见了。不，米哈伊，你藏到哪里去了？米哈伊尔，
出口在对面吗？这要怎么过去啊？这样会痛吗？相与为一，谋事在人。哼。放轻松，该说再见了。不。想要我背叛顾客，除非你加钱。我呀，站好了。毫不意外。真的
就像梦里才能看见的风景。从刚才开始，这些文字就不停地浮现消失，他们是谁的心声吗？米哈伊尔又是谁？我好像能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情绪，迷茫、畏惧、悲伤，以及微弱到几乎无法感知的视死如归的决心。该说再见了。不，上下相依。站好了。该说再见了。体皆因脆弱而美丽，告诉我呀，米哈伊尔。能用。要走了吗？不要走，好不好？这样会痛吗？
上下相应。放心松，该说再见了。不，我呀，站好了。该说再见了。不，哎呀，放轻松，相与为一。能用。真厉害，想要什么奖励？成功了。可家族明明对外承诺，梦境是绝对安全的。这里只有一幅拼图。好像飞到两侧的房间里了。
伤害。
上吗？该说再见了。不，上下相依，谋事在人。哼，想要我背叛顾客，除非你加钱。该说再见了。不，躯体皆因脆弱而美丽，应该就能填上拼图的空缺了。墙壁消失了，感觉应该快到终点了吧。啊，是有一个宝箱，好可疑，要打开看看吗？啊，怎么回事？灯怎么全都亮起来了？好吓人。不过这里居然有这么多扇门，我们应该能从其中一扇离开这里吧。一模一样的房间。就是这样，不对，难道说过不能打开盒子？闪光好刺眼，小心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
这是什么怪物啊？还来劲儿啊你！Thank you.